继续来关心家己市的消息。市府为着响应绿色殡葬文化，期待伫传统礼俗之下，也会当兼顾环境保护。家己市殡葬所处境到处了后，便列预算491万，并且下伫议会支持通过。大新设计新无烟林委区，日前家己市副市长陈淑惠代表市长洪炳辉出席，甲多位机关等贵宾共同结拜，期盼提供更优质的殡葬服务。殡葬管理所进行另外区外墙隔离，内底墙也被香烟熏乌。该区殡葬管理所发现问题之后，便预算491万，并获得议会支持通过，将另外区重新改造。在改造完之后的另外区，光线充足，外墙也变清气，打破以往阴暗的印象。在日前改造已经完成，该区殡葬管理所也特别举行告别仪式。该区副市长陈淑惠也特别出席现场。过去我们下林位区呢老旧，那么这个灯光也昏暗，墙壁也因为这个烟熏而造成非常的污秽。那么市长经常在此地，我们议员们呢也在此地，都在关心治伤家属，也给往生者上香或者点烛的时候呢，发现的种种的问题，所以嘱咐我们民政处、我们殡管所的同仁呢，看到的问题呢，我们用设计的这个观点去解决这个问题。所以今天呢，我们有议会的支持，有工会大家的协力，所以我们今天把这个下林卫区呢的这个改善呢，在今天来完成揭牌来启用。那未来我们墙壁上呢，也用这个国画的艺术的美图呢去装置，所以显得非常的庄严的气氛。那么在灯光上呢也改善，最主要的是内外间的墙也拆除，用透明的方式呢，让这个林卫区不会感觉到阴森。殡葬管理所所长卢春林表示，过去林尾区老旧，如今打破外墙，美化环境之后，变成明亮庄严的无烟林区。在林尾区内有51个林尾设有空调设备，全面禁止在室内林尾区设置香炉。民众如果有焚香祭拜需求，祭拜之后会使到室外公用香炉插香，维持室内良好空气品质，和地上环境品质向前迈一大步。新闻调频改期采访报道，在家吃喝玩乐，探索世界，您准备好了吗？旺 TV YouTube 频道带您网络漫游，深入嘉义，最在地的美食，最及时的新闻，最感动人心的故事，只要滑动手指，全部完整呈现。现在订阅还有机会参加我们的抽奖小活动哦！马上拿起手机扫 QR code。一起加入我们吧。